整个尸体颜面肿胀，眼睑结膜点状出血，窒息症状比较明显。打开胸腔看他的肺和心表面比较多的密集的出血点，符合基因窒息死亡。如果古代受害者也符合上述体征，那么他是窒息而死的可能性非常大。不过，死者颈部有3道伤痕，还需要从中找出真正的致命伤。面对这一难题，古代判案官员按照《洗冤集录》中的方法，确认红色勒沟为生前形成的致命伤。如今，倘若现代法医也遇到一起类似的案件，需要从多道伤痕中分辨生前死后伤，法医会有更精确的办法。将各损伤处的皮肤制成切片，分别加入不同的抗体和荧光标记染料，制作成免疫荧光切片。如果伤痕是在生前形成，法医会观察到一些特殊的现象。红色是中性粒细胞。人受伤后，损伤部位会释放炎性趋化因子，中性粒细胞便首先赶到。看见中性粒细胞，也就代表此处是生前受伤。如果古代死者颈前红色勒沟也符合这个现象，就说明它是生前形成的。